使命之继承啊，在飞啊！星仔在屁股上面放了一坨紫色的屁，血鬼也是啊。这一幕好像还看过哎，等一下。是，血鬼真的变仆人啦！谢谢你的帮忙啊！我也会飞啦。应该是向你感激才对。我们回到目的地啦，再飞啦！真的不用我跟你进去击鼓啊！你留在外面，比我一同进去的作用更大。好好紧盯我主护你的事，没问题。守在击鼓，不许任何人进入境内吧，我会完成事实。这世上应该没有人难得到你，除了一个。谁啊？在飞啊？为什么星仔飞的时候拳头要往前啊？结果飞的姿势还正常一点。正确说点，我交付给你的任务主要是要拦紧他进入击鼓30秒内便足够。1000万要小心，拖延这30秒非常重要。当碰上他只会马上运用最强力量，否则你一定会失败。因为我最强的力量拦阻他30秒。没错，虽然我没跟这人接触过，但我敢以他的实力，即使你出全力也难以接他下他5招。5招后你必定会被击倒，但这已经足够拦阻到30秒，叫他不能妨碍我要完成的事。哇，血鬼真的变得仆人了，突然觉得怪怪的。有一件事我想问一下，你是想究竟发生了什么事让我产生这么巨大的转变吗？你看我的画风都变了。击鼓口一道，你先下去，有机会我再告诉你吧。哦，他下去了。好，我们还在飞。冲啊！那好像是拳霸天下。1年前。啊！1年前。大家快看啊！这是什么？我有注意到是什么东西。好，不知道。我一直祝福你啊！去啦！掉下去啦！就这样，我一个掉，果真掉进海里啦！好酷哦！那一颗是什么东西啊？掉进海底啊！变珍珠美人鱼啊！变成了一颗茧，星仔的气势变得微弱，看来他就要死去了。糟，太死，我的灵魂也会随他一同消失啊！想不到我堂堂威风竟有这样的家长，堂堂终极魔啊！古拿家是古拿家吗？是我啦，是我抱抱，好可爱啊！在发梦吗？是啊，你做春梦啦！好像抱了神奇宝贝啊！没人看，我关门啊！看终极魔人啊，古拿家找到索特啦！神奇宝贝，不关你的事，是我没本事保护到你，让你受苦了。这什么地方啊？我是一个生在一个叫星际地球人的念能空间内，人类的念能空间，那你要怎么出现在这里啊？这件事说来话长，被你杀后，我为了救你，照那个迪诺夫的轨迹，要夺回我的力量，他狠下毒手将我解制，太可怕了！为什么要将你肢解呢？这样才能方便使用机器吸取我的力量，以后打开地球和卢卡达星的系统。眼看我的躯体快要被那些贱人逐步缠尽时，不知为何星仔这小子却闯进了我的思想内。哦，一个地球人竟然能接通你的思想世界，有够杰克的啦！当时星姐正在遭迪诺夫迫害，知道你和他有共同敌人，加上这孩子有你和我相同的气，想到以一身力量白白留给迪诺夫这种贱货，抢去倒不如都送给星仔吧。所以我便跟他合体，从此我的灵魂也就是还有能量空间内。来大便嘛？什么是迪亚？这个什么迪亚菇？迪亚菇实在太恐怖了，我想咬死他。不用生气，迪诺夫已经死了，他的身体，我的身体曾被他改造，为了对付跟我结合了星际，结果我们一同受重伤，从高空掉进海里。想不到一时贪玩会连累古拿家受这么多苦，真是非常抱歉。
抱歉。啊，因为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而且我很开心，经历这么多年，经过许多艰辛，我们终于在一起了。终于又在一起啦！现在的气逐渐变弱，看他快要离世啦，怎么办啊？什么他一死，我们都会共同消失，赶快回到我那身体呀！到底想死吗？只是现在这个孩子很特别，他有着跟你给我同样的感觉。说的也是，我也感到有一股亲切的感觉。最奇怪，你我都可以跟他的能量空间内接通。这附近飘着一股非常亲切的感觉，叫我身心好奇。我们去那个亲切感觉的源头追寻下去，所以我们要在这边打哦。哇嘞，这哪里呀？你很亲切吗？走开啊！你是亲切的源头吗？这会掉下去吗？哦，不会。你呢？你看起来亲切吗？哦，哥哥，你他走过的地方放屁啊，然后那是一个冰的火焰，碰到会变冰。一般的屁啊！做冰一般的，统冰一般的屁。这里有个直的，看起来应该是比较强。痛啊！反正走过壁楼下，其实绿色的东西应该要烫到我。怎么样？哦，看大眼追是吗？为什么这么想看？好啊。奇怪了，当年算是不错的龙神之血，现在路上随便打。龙神之血啊，一模一样。走开呀！哎，挡住了。哦，不对，挡住了。哦，哥哥，我干打不到哎！妈呀！Oh my god！ 你是什么鬼生物啊？我整理一下我这个。Oh my god！ 这只算难打，他的身体位置好像怪怪的。好吧，先晃晃看。
到没啊？这地方好奇怪、啊。这是人类所说的无间道，是人类刚死去后逆能量空间会接到的地方。好像比我们上次去的那地方更漂亮。星期的灵魂会来这里吗？一般将死或死后不久的魂魄会在这一带出没，仔细寻找应该会有所发现。哎呀，这婆婆好像在哪里看过啊！古囊家，你看前面有个人类啊，雷豪啊，哇，什么怪物啊！不好意思，请问你有见过一个叫星仔的灵魂在这里出没吗？没有啊！滚到一边去，别来烦我！哇嘞，混账竟然在我终极魔面前摆姿态，找死吗？才来听什么终极傻？这里就是我最大。你确定这里你最大？那我告诉你谁最大好不好？看清楚了，婆婆，想不想知道谁最大？有没有知道没？谁最大？你也要打？谁最大啊？来了一个什么狠角色？终极魔头不认识，正当活该啊！快告诉我星球灵魂在哪里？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兴起，但如果你要找人类的灵魂，一般来到无间道后都会往奈何桥那边去。奈何桥是那里吗？我们往前走不远就开一条河，沿着河直线就会向奈何桥。算你合作，否则有点多时间苦头。不好意思打扰了。哇，索特真有礼貌哎，去给老大给你杀个片甲不留。孟婆每次出来都被我痛扁一顿，真是为难他了。喜欢怪变一只啊，就直接难打。不然我要受不了了。那火是没啊？还在。哦。可是说卡人，单纯卡人没什么用。为什么要打这种异形？这是异形。好。啊！啊！我们又要过桥喽！干！
了啦，过桥咯，要过桥咯啊！好个，好像我们一路就这样走到底了嘛，感觉。到哪里去？为什么要两个异形配一坨火？我觉得这组合蛮怪的。哎呀，看到了，到啦！这奈何桥怎么？哦，这黄河变得又浑浊又恶心啊！可能是魔兽看到的黄河是绿色的吧？等一下啊，星仔的灵魂果然在这里啊！啊，你们是谁啊？他好像变得有点神经呆子。不多急，他受了重伤后陷入昏迷状态，体能慢慢哀若离世，他的灵魂暂时浑浑浊浊是很正常的。那我们只管带他回去，然后输力量给他，有助于一定要复活过来。好的很。哇嘞！哪来的小偷在这里偷灵魂？有的问过我啊。我拿下这个家伙好像不太高兴啊。又是 bitch！ 可笑！我终极梦想要的东西，难道需要人批准吗？哼！混账遇着我死人还敢出口狂言，要我翻大分的，魂飞魄散！大家喜欢互呛，很好笑。你是不是要让我魂飞魄散呢？魂飞魄散！但是是紫色的。这世上存在的生物太可怕了，超级力量。有谁是井底之蛙？没见过强的就只会自吹自夸。怪怪的。来自地球以外的生物吗？嘿嘿，别高兴得太早。有什么板斧剑管耍出来看看？老子我许久没打这么痛快了。多年前我对你们可能无从入手，但现在你们要倒霉了。阿邦，快来！哇，神大人，请问有何吩咐啊？啊，他还在啊！啊，他的样子，小伙子跟你实在太像了，亲切的感觉由他而来吧。啊，既然是弟弟和终极守神，哇嘞，两难啦，怎么办啊？啊，这不是琪琪吗？怎么连他魂魄也在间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啦？阿邦，快啊！快将你的超威力量传给我，我要对付这两个入侵者。别忘了我们立过的契约啊！啊，定契约啊！完了，明白，我现在马上把超级力量传给你，快啊！哇，这就是我的真面目啊！你也知道会不会太迟啊？是吗？没什么特别。一会儿你的死法必定会让你感到特别万分啊！终极死神，拜托千万别将死神击倒啊！这样我和他之间的契约就可以解什么？把死神干掉，现在冒着一坨光，是比较强的意思吗？我他妈看不出来，真他妈看不出来，有吗？有啊，攻击方变大了。哼，蚊子咬吗？这种程度休想分我赏我1分也好。你蚊子咬吗？哇，招式很酷啊！我慢慢走，魔界炼狱。慢慢走，血鬼都站得稳稳的，没招了吗？换我表演了。啊，不可能是加油力量，简直看不出来，他简直超班的吗？当然，他可是鼎鼎大名的终极魔人，你错了啦！终极魔人，不，你真正的名字应该叫终极守神才对。终极守神这个名字好熟悉啊！看来你被脑的病毒入侵太深，完全失去其认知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和你认识吗？你的样子跟我一样。啊，我是哈邦型的亲哥哥，我是双胞胎兄弟哦。而终极守神，我在许多年前就已经认识了。是这么一回事。这事要说起来也不知从何讲起。不过我有个简单的方法，就是记忆传送。
啊！阿邦干什么？像你的超级一样传给这两人吗？别忘了地狱的定，我跟你订契约啦。对，我差点忘了，我跟你之间的契约是必须遵守的，这是地狱内的规定，就连你死神自己也违法了。啊，你自己记得就好。啊，你究竟跟这死神立了什么契约啊？很久以前我跟他做一种交易，从此以后我的灵魂和他的力量被属于他了。当然不，地狱内的谁也破不了，而你们有天大的本事也解决不了。然后。契约可以转移嘛？啊，转移啊！它可以转给谁呀？地狱内有个定理，胜者为王。刚才终极守神将死神彻底打败，是有一个多去死任何一件东西，没死神说没错。啊，我就可以名正言顺将你和他之间的契约。这权利都转交给我。哦，是哦。叮，耶！我又自由了。阿邦两度受到这个是类似束缚嘛，现在终于又自由了。唉。叮啊！我什么都想起来了，竟然沉沦这么多年。叮啊！我身体终于变回原来的面貌。啊！我的身体恢复正常了，阿邦恢复正常了，好可爱啊！耶！我们是双胞胎。啊啦啦啦啦啦。死神被搁在外面了，就是担任责任。我当年犯下的错误做出弥补。当年因为太往中了脑的轨迹，酿成天大的国患。是啊，因为这个国患，连连世上不少生灵鱼潭。这个责任我两兄弟的确责无旁贷。看守脑这个万恶原本是我原本的使命，作恶者赐予我一身能力，却难以加以利用。我要承担的责任其实比你们两个还要大。啊！死神不讲话。抱歉啊，关个门。好啦。啊，我究竟在哪里啊？我醒了，原来是哈邦哥哥。什么都想起来了。哇，奇迹，你终于又清醒过来了。不止清醒，好像重拾了很多多年来失去的记忆。以往所发生的一切我都记得。啊，我也将我学会的东西全部传授给你，还有我灵魂内剩下的超级力量。奇迹现在已经接受了我两兄弟和终极守神的所有智慧和力量，这是我们三人能送给你的最后礼物。那怎么行？这些是你们三人的毕生修为，我绝对没有资格接受这样的好礼。况且琪琪有愧于哈邦哥哥，我一定要好好保管哈邦哥哥曾经调给我的身体的力量。曾经使用了无限超越这件事，哇，把那个蛊毒冰冻。啊，找朋友是索特吗？
合体啦！合体啦！怎么在右边啊？从此消失。留下来的烂摊子，拜托你去修复了。啊，把烂摊丢给我。叮叮。哦不哦，连回去啊！不敢。死神一世一名被我们这样毁灭掉了。点什么啊？拒绝内治疗。是这里啊！是龙神拒绝，他果然掉到这里来了。哦，原来蛇才回去。这次龙神再次受伤，结成巨茧，没想到会和以往一样，一结就是几万年。这也有可能。或许我找一个对他有影响力的人帮忙，对他破茧有帮助。或许我找到一个人可以帮上我的方法。是谁呀？一个叫米莱的女孩。对啦，找我最爱的人，我就会兴奋不已。然后，好，到现在，好，我们来了。又来了，所以我们看完了，蛮累的。哼，是时候了。来亲手取你狗命啦！哈邦想到多年不见发出的气虽然一样，但外表改变，就连说话的口气也今非昔比了。你错了，我并不是哈邦，我是继承了哈邦索特兰终极守神力量与使命，誓死将你彻底打败，将一切灾难结束的使者。是我啦！奈何桥，他又来这边了。过桥喽！过不去了。